友大家好，我是爱德深犬舍的龙飞，欢迎收看龙飞的视频。咱们本期视频说一下这个成年犬只如何去跟它接触。有些粉丝朋友他说这个不敢喂养这个成年的，怕成年的养不熟，也不敢接近这个成年犬只。在这里呢，龙飞咱说一下。 任何的这个成年犬只，这个德国牧羊犬，它都不会说去主动攻击人的。当你拥有了一条成年犬，一条陌生的成年犬，该如何去跟它相处这个关系？如何去增进你俩的感情呢？首先，咱第一步接到这个犬只呢，咱第一拿食物去讨好它，喂养它。 喂养几天以后，去抚摸它。这犬只呢，特别喜欢抚摸头部这一块，还有它这个脖子这一块。这刚才说这个犬只的两个这个部位呢，都是特别犬只喜欢的啊，这样对它是友好，它也特别喜欢这样去抚摸它。 这就是对于成年犬只一个接触的一个传递信息吧。首先，犬只呢，它也会闻一闻你、嗅一嗅你身上的味道。当有些朋友看到这个成年犬呢，特别害怕，一看到犬呢，它就跑。其实跑呢是一个错误的。犬只对于这个运动的目标呢，它是特别兴奋的。你跑，它就跟着你跑，这样会引起你俩的一个这个。 争端。好，咱的这个种种赛虎呢，也是我成年引进的，现在呢跟我也是关系非常好。犬只呢都是有灵性、有感情的，非常忠诚的，并不是像有些朋友说的成年犬养不熟，不存在这个问题的。 好了，朋友们，关于成年犬如何的接触，咱今天讲解到这里了。我是爱德深犬舍龙飞，以犬会友，天长地久。咱们粉丝朋友如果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，都可以评论到下方，龙飞第一时间为大家做出解答。谢谢朋友们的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